怒骂日本厚颜无耻，硬刚美国多管闲事，这位俄罗斯女外交官在国际上大放异彩。面对英国首相候选人的狠话，她直接回怼说对方幼稚的像吃奶的娃娃。面对日本抗议中俄轰炸机巡航，她霸气回应，就是在监视你们。面对故意找茬的芬兰记者，她怒斥应该把你送到车臣看看。她就是西方人口中令美国最头疼的女人，俄罗斯最美外交官扎哈罗娃。今天我们就来见证一下他的霸气。2020年5月，中俄开展联合空中战略巡航，日本防卫大臣岸信夫抗议说这是一次赤裸裸的挑衅，而扎哈罗娃直接霸气回应，俄罗斯就是在监视你们。7月17日，在英国保守党候选人的辩论中，当被问到是否会在 G20 期间与普京详谈时，英国外交大臣特拉斯西利回答，这次要挫挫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的锐气，还公然叫嚣普京。I was prepared to face down Sergei Lavrov. I'm prepared to say to Putin directly and call him out. 面对他的挑衅，扎哈罗娃立刻发文回怼，如此幼稚的发言，就像个还在吃奶的娃娃。2017年，一位芬兰记者故意找茬，当众问车臣同性恋问题，并嘲讽说这是扎哈罗娃最感兴趣的问题。面对他的故意找茬，扎哈罗娃二话不说，直接就开怼，我们应该直接送你去车臣看看。怼的这位记者哑口无言，连忙道歉。但这还只是扎哈罗娃霸气人生的冰山一角，让我们接着往下看。他是普京的得力干将，时刻维护中俄友谊，怒斥美国抹黑中国，指责佩洛西访台是一场野蛮行动，更是为中俄的友谊立下汗马功劳。2022年7月19日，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普莱斯说，如果中国为俄罗斯提供武器，一定会让中国付出代价。面对这样的言论，我国立刻做出回击，而扎哈罗娃也出面霸气反击，中国与美国截然不同，中国是一个讲信用又有实力，更是一个独立自主的国家，还拿拜登的沙特吃瘪之行反讽美国，怼得美国外交部哑口无言。当然，这并不是扎哈罗娃第一次支持中国。2021年3月18日，中美在阿拉斯加举行了中美高层会谈，美方完全不顾及个人形象，对我们傲慢无礼，我们也不甘示弱，据理力争，让美国丢尽脸面。会谈结束之后，扎哈罗娃就在个人社交账号发文，大力赞扬中国的满分表现。当有人肆意诋毁俄罗斯时，他更不会心慈手软。德国农业部长曾呼吁德国人少吃肉来对抗俄罗斯，扎哈罗娃对此不屑一顾，直接讽刺说：“你们还应该少呼吸。”当俄罗斯被指控偷取乌克兰粮食，要求对粮食做 DNA 检测时，扎哈罗娃听后哈哈大笑：“英国还会审问小麦吗？那我认为应该提供小麦的口供，让两国小麦当面对质。”他言辞犀利，屡屡让西方国家吃瘪。前不久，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访菲，英美等国竟联合倡议，要求阿拉伯等国不得与俄方人员合影，而扎哈罗娃第一时间就在网上发出拉夫罗夫与20多位成员国代表握手问候的视频。视频中显示，门口有许多记者争先恐后的给他们照相，不愧为战斗民族，这是狠狠地打了某国的脸啊！扎哈罗娃凭借出色的外表、过人的能力，斩获俄罗斯最美外交官。可你知道吗？这位霸气的俄罗斯外交官从小是在中国长大的，那么是什么样的经历让他如此优秀呢？长按点赞加关注，我们接着往下看。她是俄罗斯最美外交官，却在中国长大。她是普京身边最得力的女干将，更是中国人民口中的北京大妞。她的经历之传奇，连电影都不敢这么写。1975年，扎哈罗娃出生于一个知识家庭，父母都是外交官。后来，她的父亲被调往中国，担任俄罗斯驻华大使。童年时期的扎哈罗娃就跟随父母在北京生活，她的小学时期就是在北京度过的。她说着中国话，逛着北京的胡同。几年之后，扎哈罗娃重新返回俄罗斯，以优异的成绩考入莫斯科国际关系学。1998年，扎哈罗娃成功进入俄罗斯外交部，开启了他彪悍的人生。只要是触及到俄罗斯利益的，他总会直言不讳，强势出击。就连辩才特朗普都是他的手下败将。在面对中国时，他总会一反常态，温柔以对，甚至在多个场合维护中国。受童年时期的影响，扎哈罗娃对中国文化有着浓厚的兴趣。从2015年进入俄罗斯外交部以来，扎哈罗娃多次在网上发布和中国有关的视频，每当春节来临之际，他都会用汉语送上祝福。春节到来，我想祝愿中国朋友们春节愉快，恭喜发财，万事如意。
一向霸气的扎哈罗娃，也许只有面对中国时才会有这么温柔的一面。其实私底下的扎哈罗娃非常可爱，她会毫不掩饰地展示自己的舞姿，她的果敢霸气深受俄罗斯民众的喜爱，也收获了一众中国粉丝。热爱中国的扎哈罗娃也同样深爱着自己的国家，她是我们的朋友，也是俄罗斯最美外交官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欢迎留言讨论，点赞关注不迷路，我们下期再见。